来，今天找到的模特儿，肤质看起来呢没有什么问题，但事实上痘痘痘印雀斑一个都不少。瑕疵皮想换头的来啊！夏木老师，为什么我们用完了遮瑕之后，后面还是遮不干净呢？你应该是先遮瑕再底妆的吧？对。我跟你说，其实现在很多粉底液它有一定的遮瑕能力，所以你先上完粉底液之后，你再去看到哪些遮不住的，再去用遮瑕，可能会更省事一些。然后我现在先帮你上底妆，看到很多痘印的话，现在其实很多粉底液它都已经有遮瑕能力了。就已经把一些淡的痘印遮住了，那你后续针对这一些明显的痘印再去遮，这样就会避免了一些二次的摩擦，把你之前遮好的一些痘痘又擦出来。来，像你这种凸出来的痘痘呢，可以洗你粉底液深一点点的颜色，先把它覆盖，然后在边缘化开，中间就不要再触碰了，这样就很轻松就可以把它遮完。对，你这里有一个凹进去的痘坑呢，就可以选比你原本的粉底液色号白一点点的，让它整个蓬起来，再用刷子晕开。第三种情况就是打完粉底液之后还明显看到有一些痘印，但是它是平的，我们可以选择跟粉底液接近的色号混合你本身的粉底液，用蜻蜓点水的方法避免有摩擦，这样才能完美的去遮盖这些抚平色素比较明显的痘痘。来，剩下工作就是哪里看到有瑕疵继续点蜻蜓点水。夏木老师应该选什么样的遮瑕产品？我觉得对于新手来说啊，就是选择液态的，它是跟粉底液接近，所以这种会比较好操控，这样既在一些无瑕的地方你粉底液又很薄透，然后在有瑕疵的地方用完遮瑕局部去遮又可以干净。你觉得我用哪一款粉底液会比较合适？没有十全十美的粉底液，粉底液它作用是均匀你整个脸的肤色嘛，如果能把你这些痘印能遮住的话，你想一下这些位置它有多厚，就像你这个凸出来的痘痘，它就像墙纸上的钉子一样，我们不是装修把它敲平，所以只能就是从视觉上离远，不要这么近看，离远看你的脸已经是无瑕的状态，尽可能的去达到完美。解决根源的问题还是要靠你平常护肤和调整身体，可能熬夜多吧。那夏木老师，那后期我们就是定完妆之后出现了斑驳，那怎么办？其实斑驳就是由于你的脸部出油了，就整个底妆混合在一起，它就会像搅糊了一样，所以平时你可以勤用纸巾印油，我不要求你时刻的去补产品，但是你可以用纸巾时刻的把油脂印走，这样你就不容易斑驳了。还有什么美妆困扰记得问我，我等会儿帮你。